反正上面 start 汉江，然后就在近期啊，因为韩国人回到台湾啊，哇，最近啊，感受非常深的一件事情，也就是啊，岛内的这种颠倒是非啊，真的变本加厉啊。尤其又加入了这些我们这阵子聊的这种，不管绿配啊，或者是台湾的反中网红，还有最可恶的这些绿媒啊，台湾的媒体啊，哦、哇，真的岛内啊，完完全全已经走入到一个毫无是非。其实台湾的民众现在最可怜的是没办法好好的去真实了解到两岸的问题。我相信台湾朋友最近只要去看有关大陆的这种新闻啊，下方可能就有些人会骂这个新闻的小编是说啊，大陆是哪里？非洲大陆吗？哦，中国就是中国。或者有些人留言就好哦，他国是我，拼命的想要去塑造这种思想式的读读读，没有用嘛？年轻人有用吗？你宪法也没修，你问是说为什么我们还要讲大陆哦？是非洲大陆吗？那你把宪法里面大陆地区修掉嘛？哎，你们现在是怎么样？你们现在就是告诉我们，我们不遵守法律也没关系，我把你生命给解决掉，我们最大的头都不守宪法了，那我还守什么法律呢？对不对？所以我真的呼吁啊，赶快读吧，不要浪费时间了。干嘛怕大陆？你们不是觉得大陆很惨吗？你们不是觉得大陆人都很穷困吗？那赶快读读读嘛。如果大陆这么惨，为什么不赶快去做？尤其执政党又是过去拿着这个读读读当中心思想的绿营，那为什么还不去做呢？啊，不去做还要把我们赶出去，那凭什么？你们才该滚吧，你们是叛乱分子耶，对吧？我们怎么会是叛乱分子啊？我们守护孙中山，中国人孙中山所创立的体制啊，难道不是吗？各位，哦，为什么我说最近啊，真的完全岛内不管绿配啊，反中网红啊，还有这些绿媒已经开始拼命颠倒是非啊，因为啊，他们最近最爱用的关键词就是什么小粉红，就是说大陆人在嘲笑台湾怎么样怎么样。我就想，哇，反了啊！哎呦，你们新闻叫大陆，或者是说小粉红又崩溃了，哪个艺人好像承认岛内是个 country， 然后什么小粉红又崩了，然后做类似这样的内容，我有时候我都觉得一头问号。我真的我在大陆很多平台根本没看到多少人在讨论这些内容啊。尤其啊，我今天啊，哇，很惊讶的一件事情，也就是岛内也有一个媒体啊。哦，他的这个媒体名称叫键盘大柠檬啊，然后韩国人跟大家讲的原因就是你们都可以去查。哦，这个键盘大柠檬啊，他发了一个影片啊，哇，其实韩国人是蛮感动，因为近期在岛内有一个人非常的红，那这个人叫做周炳伦，哦，他也非常可爱，他是个大陆人，那长得很像周杰伦，那他专门在大陆卖这个鸡蛋灌饼，但是啊，很多人很佩服他，虽然他外表长得像周杰伦也爆红了，但他没有因为这样而放弃他过去的工作，哦，没有因为他像然后好像要拼命的去捞钱啊，哦，把他的形象弄不好，也让不少的台湾人啊也慕名而去找他。然后这则新闻啊当时就有分享啊，一个台湾的一个博主啊也是去大陆找周炳伦。那我看这个新闻下方其实留言都还蛮正面的啊，有人说其实大陆人多数都是友善的，好不好，就是一堆网络上中国人才是如此在破坏他们自己国家的形象。你看，我有时候我都觉得，哎呦天哪，这到底什么颠倒是非的留言。很多台湾人，你们知不知道你们为什么会接收到这个好像大陆人很糟糕的新闻？那我们自己扪心问一下，来各位，韩国人马上给大家一个案例，哦，因为近期广东一直陷入到强降雨嘛，甚至哇，我看到那个累积的毫米数，哦，几天到几天竟然500多毫米，我跟你讲，全世界应该很少有个地方能承受那么大的雨量，哦，然后台湾媒体也是照报说什么广东限强降雨危机啊，多处出现大瀑布啊，如关不掉的水龙头啊，结果哇，下方也一堆人好开心，哦，也有台湾人留好棒啊，哦，恭喜啊，哦，或者是说，哦，遥遥领先，遇水则发，哦，再多的下一点会更发，哦，疗愈啊，背后有令人暖心的故事，反正就是留这些嘲讽的言论。所以你看，从过去韩国人小时候，其实台湾很多新闻已经是对大陆非常不友善，我们真的我们从小就觉得大陆好像很穷很可怜，
哦，甚至我也跟大家分享，我们早年有一些广告，直接它的主题啊，就是影射啊，大陆的偷渡客来到台湾啊，好像他们都很渴望来到台湾这样。哦，真的啊，这个就我们早年不管新闻的讯息，还有一些这种观念，真的深植在人心啊。所以为什么我觉得今天完全反了？不管这些嫁到台湾的绿配，还有反中的网红，还有岛内的媒体，竟然开始在那说哦，大陆人在嘲笑台湾落后哦，大陆人在说台湾人是井蛙。像这则影片来给大家看，韩国人都有凭有据啊。这个油管的频道，哇，那观看也是十来万呢，但是他订阅只有3900，完全没有道理，完全不科学。来，他标题直接写什么？写啊，中国的网民常说啊，岛内是井底之蛙，出国后才发现，这才是国际现实啊，谁是井底之蛙？反正他的影片内容又是要形容是说啊，大陆人虽然笑台湾井底之蛙，但实际上你出去了才知道你自己是井底之蛙。其实我看了就很好笑。第一，请问一下大陆人为什么会说台湾人是井底之蛙？请问这个频道这些要颠倒是非的人会跟你讲吗？啊，不是因为今天台湾的名嘴的影片被截到大陆，哇，大陆人很多人哗然，哇靠，竟然台湾有人说我们吃不起榨菜，这个吃不起茶叶蛋，高铁没靠背，不是自己先主动去引仇恨的。今天大陆很多同胞他的教育基本上就说台湾是宝岛，甚至我不是有去上海的相亲角，我直接跟那阿姨说我台湾来，他就跟我说、哦、台湾生活那么好，你怎么跑来？哎，各位，我跑来上海，他也跟我这样讲。哎，因为在很多人的眼里来说，就觉得哦，上海是一个天龙国之天龙国哦，这个过得非常好的地方。连上海的阿姨都直接问，为什么你要从台湾来？所以很多人对待台湾的观念，尤其我做了很多街访，我真的觉得台湾，尤其这些媒体，还有这种绿配，绿配最喜欢说拿自己大陆朋友啊，或者什么大陆的小粉红，我也不知道是谁，反正他张嘴在那编故事，谁也不知道，好像讲的好像大家都很在乎台湾一样。那其实实际上韩国人，我们走上街头做过多少次街访、哦、那些绿配有吗？好像也没有嘛。我做过那么多次街访，基本上我问了很多人讲到台湾的事情，听到了其实他们也不太关心，坦白说啊。哦，他们只有可能有时候也是滑到一些可能这个台湾的名嘴自己先主动去惹大陆，说什么大陆人吃不起什么，他了不起就是看到这些资讯。所以啊，很多事情都是因为有前因后果，人家大陆人会笑台湾人是井底之蛙，请问不是因为你先惹他吗？你不惹他，他今天会无缘无故说台湾人是井底之蛙？那请问一下大陆的教科书会这样教吗？哎，我跟各位直接讲，台湾的大媒体常常的新闻就是写小粉红怎么样哦，怎么样怎么样崩溃了，那是台湾的大媒体这样干的。你有看央视在那一直笑岛内的人是井蛙吗？哎呀，颠倒是非到好像现在是大陆人在嘲笑岛内哦，但是实质这些人才是真的在引仇恨啊。啊、可是很悲哀啊，像刚刚韩国人跟大家举例的周炳伦这个事啊，哦，我就看到有一则留言突然讲到我啊，说啊，不贬不捧、哦、拍影片就该这样真实，不像那位高丽人、哦、那就有人问他是说那是谁啊，他就教那个人说去 YT 或大陆各个影片网站搜寻一下韩国人你就知道了。请问一下，我拍的有什么不真实的东西吗？不真实你们来打我假啊，我们就是在打假的、啊、所以啊，你看为什么说这就是一个颠倒是非的时代，就是这样。其实大陆同胞我遇到的基本上他们很多都会跟我说，哎呀，台湾生活不错吧，觉得台湾挺不错的啊，这样子很多都会这样跟我讲。所以为什么我开头说现在真的是颠倒是非时代？来，就像刚刚我给大家看的这个也是绿蛙的频道，直接标题就说啊，这个中国网民常说台湾是井底之蛙，或者是又有一个绿配上了绿媒，你看标题就直接写什么小粉红嘲笑台湾地震，大陆人妻铺啊，这个什么打脸啊，你是在诅咒自己吗？那请问一下各位，我刚刚给大家看的最近广东下大雨的新闻，很多台湾人都在嘲笑，那是什么？还是又有这所谓假中立的人又要跳出来说韩国人你可以不要讲这些，两方就不会这样了？那也不对啊。
因为从我们上面叫做蔡同学的，他们就要抗中保台，当年要撑香港，要让台湾人讨厌大陆。你们从上到媒体都在搞这些，所以为什么我会说颠倒是非就是这样嘛？谁真的在搞仇恨啊？我们今天我们能做的就是什么？我希望大家能赶快看清这些搞仇恨的人，我们一起去抵制。台湾朋友也是一样，一起去抵制。我们为什么一直要看着这些虚假，尤其在讲大陆的讯息啊？我们今天台湾人是因为比较贱，所以我们一直要看着好像不对的讯息。在韩国人眼里，台湾的状况就好比被关在一个写满自由的牢笼里面，对不对？我们没有说大陆一百分好，但是你们干嘛要先去主动挑起别人对于台湾的仇视呢？这个才真的叫仇视，因为挑起仇视的背后很多就是谎言嘛，说人家吃不起什么嘛，然后高铁没靠背嘛，然后又看着这些绿配，又看着反中网红在那好像嘲讽，是说哎呀小粉红又讲些什么，哦又崩溃了，笑台湾不成，哎呀其实惨的是自己。以两岸实力悬殊到这样之下，连这个绿营都已经执政到第三任，赖赖准备要上来了，那请问一下，他们执政到现在，台湾有真的实质独独独吗？有真的把宪法跟大陆任何的历史纠葛给修改掉吗？那就像有些人说，不要再叫大陆什么大陆好不好？你要叫他中国就是中国。那请问一下，我们的宪法里就写大陆地区、台湾地区，那为何不修掉？那不修掉背后还不是因为你就怕打不赢大陆嘛？啊，就是这样而已嘛，要废话那么多干嘛？那今天既然你实力赢不了了，那你当然就是得面对谈判嘛。台湾现在最糟糕就是不思考怎么谈判，不思考怎么样去好好跟大陆相处，就只想要仇恨，你想要离他越远，你就在他旁边。连地震这次震了，专家都说台湾离大陆越来越近，你们都不觉得好笑吗？那越来越近，人家飞机、战斗机一堆，专家都讲很快就过来了。那你到底想要干嘛嘛？对不对？所以韩国人，我们就是讲实话。为什么这些绿配夸张、糟糕？原因是因为他们就身处在很多媒体常常都在笑大陆的一个环境里面，但他们却可以抹灭良心去讲说啊，好像大陆朋友多么看不起台湾、嘲笑台湾这种鬼话。有良心的陆配应该今天看到，哇，台湾的媒体原来是这样在讲大陆的，哇，讲我们什么经济不行了怎么样，来明差式的这个新闻的政论节目，他标题直接写什么马斯克敢放鸟印度向大陆讨到救命符，然后又说啊失业高中国经济持续死胡同，你看各位这什么鸟标题啊，马斯克竟然要向一个经济持续死胡同的地方求救命符，这不是很好笑吗？可是这就是岛内的媒体啊。所以今天啊，韩国人录影片分享给大家，也希望大家啊，在网络的世界啊，尤其看到这些反中的人士啊，不断的想要制造像大陆人怎么嘲笑台湾之类啊，真的有看到的朋友啊，去回怼他几句啊，到底谁先笑的？到底谁先制造仇恨呢？